水的你别客气。水就是啊，这都是泡水的，水就像等于活一季的都是水，别的有什么大不了吗？啊，你等一会儿它这个地方看它均匀的意思。对。这样水它不粘，不得粘。到那个地方就很均匀了哈。哎，对，均匀。你能烧了，你烧了，再把那袋子再撕。差不多，差不多。这就是了。这下个烧两米吗？对啊。这个煤不干了，你过去把它刮了。不是，煤把它停止等放着了，停止就是等放着。不，什么？OK，可以了哈。